陆队，我车在那边，你呢？那边，那不远。 不要出来！ 是吧对？对了，姐姐，他们要干什么啊？ 干的不错！ 怕了？没。怕什么？我用衣服盖住你，是怕吓到你。没想到你完全没有领会到精神，自己拽下来了，看了个全程。给。还有雪。 没了周队又见面了 这些交给你了，偷车的。好，多谢你们啊！问清楚了，就是之前偷车那帮人的朋友，他们恰好也在这儿吃饭，一眼就认出龟小的车了，想替被抓的朋友出口气，没想到碰到我们了。刘所，这一下给你抓了十三个人，不得请我和陆队来顿大餐啊！一定，警队食堂，放开了吃。<laughs> 哎呀，你们那辆车呀！ 真该送面锦旗，节约咱们省的警力，那也为国家节省了资源呢。<laughs> 给您添麻烦了。哎，不麻烦，高兴着呢。哎，刚才有个报案的小孩是哪一位啊？我，我儿子。哦。<laughs> 哎，老规矩，老规矩，回去跟您做个笔录。<laughs> 嗯 <laughs> 你开蔡亚亚的车送你跟楠楠回去，我开车送他们回去。哦，我跟陆叔叔走。现在知道是陆叔叔啊。哼，你要让我叫你爸，我绝对没意见。哎，嗯，怎怎么了？两个爸不行啊？秦队，谢谢啦。 别生气了，陆叔叔就是冰块脸，对谁都一样。不生气，过去早习惯了。